先换一下啊，来啦。嗨，悠雅。你怎么来了？上次因为工作出了点状况，心情不好，跟你说了很多难听的话。我是特意来向你赔礼道歉的。你不用道歉，你不是本来也瞧不起全职妈妈吗？不是瞧不起，是嫉妒。我是发自内心的羡慕一个全职妈妈。你能给孩子全部的爱，而我不能。你能做到的，我却做不到。上次说那么多难听的话，真的只是嫉妒。让你破费了，还给孩子买这么精致的礼盒。应该的。聪聪被你带的真好。请喝茶。谢谢。家里收拾的也很干净。我本来以为像聪聪这么大的孩子，肯定家里到处都是玩具，特别乱。没想到这么整齐，我家里都快成猪窝了。不是我收拾的，我请了小时工。那也都是你的功劳呀。一个家庭能够良性运转，全靠女主人，真好。能有那么多的时间照顾孩子，陪伴孩子一起成长。有时候我真觉得对不起我女儿。你不要这么想嘛，每个家庭的情况不一样，只要你用心了尽力了，那孩子都是爱妈妈的。是，你也知道我是做母婴产品的，每次和客户聊起做妈妈的感受，聊着别人家的孩子吃什么喝什么用什么的时候，我坐在那张会议桌上真的觉得特别的煎熬，特别难受。我就在想，算了，别干了，回家吧。有时候想想，如果我没离婚的话，是不是就可以不用在职场上这么狼狈不堪？是不是就可以像你一样活得这么淡泊自润？